南我爱你，你台南我爱你，你台南我爱你。慢慢变台南这首歌曲是台南府城将要迎接400岁生日，特别邀请到台南在地金曲歌王谢明佑以及同为台南人的饶舌歌手大基共同创作，将台南在地美食以及人文风景写入歌词，怀旧风格加上轻松的饶舌，让人想要多听几遍。另外主视觉部分邀请到台南出身的设计师李明道来设计，在台南历史的基础上推出两个 logo， 融合版以希拉雅族的十字绣为特色，荣光版呈现电风声机的未来和自信。那我想说，台南作为一个古都，它的文化的优质性以及它的这个宗教还有 各个方面都大家已经深为熟知，包括美食，但是400年来我们不只是只有一些缅怀过去的事情，我们还要展望未来的事情，所以在各方方面面我们都要需要跟全台湾的民众、各位好朋友以及世界来告知我们400年走过的路以及未来的展望。台南跟荷兰也有很新的姻缘，1624年的大航海时代，台南跟世界互相交陪，市长恩威特赠送希拉雅族十字绣给荷兰办事处代表谭静南，是台南400年历史的典型。同时也推出周边商品，有帽子、鞋子、椅子、嘴暗等等，更加 logo 印在隔壁顶面，要让大家亲身感受台南400年。台南新闻杨顺怀采访报道。